每一次上课的相关资料哦，云端上都找得到，那你们可以再试着把它完成哈。所以刚刚主要是利用几个比较重要的函数，第一个是用 find 嘛哈，这个 find 函数，然后呢，第二个的话呢是用 meet 的函数。那当然呢，未来哈，如果呢还有其他这个需求，那你就要知道说，哎，其实用哪一个函数可以快速的解决，哎，这个你要的资料的问题，就马上可以解决。那如果你不会的话啦，你变成很麻烦的哦。如果你假设你不会 find 函数的话，那怎么办？那你只能硬着头皮慢慢在土法炼钢，浪费时间而已。OK 哈，所以这个我觉得最基本的 Excel 里面到底应该学哪一些东西啦？我是觉得 Excel 最重要的哈，就是你一定要学会所有的函数哈。那函数当然呢，你要学习啦，这就是插入函数嘛，有没有？然后这边不是有类别？那当然呢，如果你有时间的话啦，我是建议各位哈。可以把这里面所看到的每一个函数哈，通通都花一点时间去了解一下该怎么做了哈。那还有当然不是只有文字类的，还有什么财务啦、日期、时间啦、数学、统计等等的一大堆哈。那这种数啦，我查了一下，以前大概200多个，现在已经增加到400多个，可能在新的版本可能500多个，也就函数的数量哦，它会随着大家的需求。会增加一些数量进去，但是啦哈，有些功能呢，它毕竟还是没有。如果没有的话，那这个时候你可能就要自己会写 VBA 了。所以为什么我们这个课程里面会涵盖到 VBA？就是如果这件事情它是没有办法用，这个里面的函数解决的话，那你就必须需要有个能力，就是自己写一个 VBA 程式，那解决一些重复性的问题。好，那我们待会就要来做 VBA 的部分了，所以我大概叙述一下。所以以后学习的话，难度当然 VBA 会比较难，函数比较简单，你说老师，那我不会 VBA，O 不 OK 啦？其实当然你短时间简单的事情 OK，可是我觉得如果你要处理的是 Big Data 哈，比较大量的数据啦，或者是复杂性比较高的数据的话，那当然你一定会遇到瓶颈。如果你不会，那变成你就是效率一定是非常非常低落了。OK，大概是这样子哈。那所以呢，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就要来看一下，如果我今天希望哈，写一个按钮，这个按钮的需求是什么呢？按下它之后，可以自动帮我怎么样，把刚刚的这个系所、年级、学硕士的资料自动可以全部产生的一个程式，那我应该如何撰写这个程式哈？哦，OK 哈，所以旁边可能要多一个按钮了哈。那上学期其实我们有做过类似的练习啊，只是说也许你们应该忘得差不多了。不过我们重新再来过好了哈，就是以这个范例来看，要如何快速的完成这一件事情。首先的话呢，你一定要先知道一个动作了，就是说你要先把哈上面有一个要开发人员的一个标签先让它出现。哦，那开发人员的标签呢，第一个啦，从上面其他命令。那这边有个制定功能区，这个一定要打勾。这个我想上学期我们已经做了蛮多了哦，所以你必须要先把什么，这边有一个什么，其他命令嘛哈，然后制定功能区开发人员打勾，打勾之后的话呢，按确定之后哦，那开发人员里面就有一些功能啊。当然比较简单的啦，我是觉得如果你假设你 V，当然主要是用这个的，叫 Visual Basic，所以所谓的 VBA 哈。其实就是 VB 就是 Visual Basic 的缩写，好，Visual Basic 的缩写。那 A 的话呢，就是 Application，Application 指的就是应用程式了，好，其实你们现在手机上用 App 啦，App 其实就是 Application 的缩写。那实际上呢，全名叫 VBA 的全名哦，叫做 Visual Basic，应该是 For Application 啊，For 后面加一个 Excel Application，那指的就是什么呀？在 Excel 里面做一些程式。的一个设计的哈，大概意思是这样子。那至于详情，你们可以自己 Google 查一下维基百科啦，其实这个都有蛮多的介绍。那开发人员里面呢哈，我们会需要用到的，当然比较复杂一点，可能 VBA，那简单一点就是录制剧集了。好，那录制剧集有点像是阶段性任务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你不会写什么程式的话，其实呢，你是可以用录制之后。那录制完的剧集，实际上就是它 Excel 帮你自己写出来的 VBA 程式，
所以如果假设你有些程式不会写，没关系，你可以先录制，录制完之后呢，你可以再修改，也就是录完之后哦，哎，可以再改。好，那我举个例子好了哈，比如说我想要录制一个动作，什么动作？就是我希望把系锁这个地方先做一个清除啊，清除的话，也许我们一般是这样做，游标放在 C2，Ctrl-Shift 向下 ，Ctrl-Shift 向下就是选到底的意思哈 ，Ctrl-Shift 向下，按 Delete 它就删掉了，好 ，OK 删除。所以如果假设我需要两个功能，第一个是删除哈，第二个功能的话就是把刚刚的那个公式再加上去，那刚刚的公式加上去的话，要把它 Ctrl-D 一下复原哈，然后呢？如果要把公式加上去的话，其实也是三个动作，一游标一样是放在 C2， 二的话呢上面打勾就是把这个公式输入，三的话呢是向下填满，向下填满比较快的做法是这个储存格的右下空点快点两下，好，也是三个动作哦，所以我做一次哦，清除是一，二的话是 Ctrl Shift 向下，三按 Delete， 好，然后如果你要输入公式一样是三个动作，一游标放这边。二上面打勾，三向下点两下。好，哎，那所以哦，我假设已经做完这件事的话，那我要把它变成什么？两个按钮，一个按钮就是清除，一个按钮就是输出结果。那我应该怎么做？好，我们来把它录制好了。好，所以第一个，怎么录比较快？好像先录输入公式啊，所以一二三，好，然后这啊清除的话是一。二的话比较不一样 ，Ctrl Shift 向下按 Delete， 好，那我们 OK 的哦。所以第一个你先彩排一下，好，确认说你这个动作是已经 OK， 所以说一二三，一二三，好，那我们先录第一个就是什么？就是系锁 ，OK。如果要产生系锁，我们就录制一个聚集，好，所以接下来哦，那请注意一下，你游标不要直接放这边哦，这个是 NG 的，一定要放外面，因为你必须要点下去才录得到。如果你已经在这边在点，它不会录哦。OK， 所以游标先放在这个储存格以外的其他地方，然后按下录制聚集。好，接下来他会问你说呢，哎，请问一下你这个聚集名称要叫什么？我们叫系锁好了哈、哦。系锁，哎，有没有 ？OK， 按确定。好，接下来的话已经开始录制了，你按确定即就开始，所以呢，你做的任何动作哈、哦，它都会帮你记录，并且转换成 VBA。OK， 所以哦，不要乱点哈、哦。所以一先点一下什么？点一下这个储存格哈、哦。OK， 二的话呢，直接在上面点一下，输入这个公式。好、哦，输入公式。所以特别重要，这个公式本来就要在哦，你不要说老师，我点一下是什么空的，那你不能把它删掉，你删掉当然就 NG 要重来。所以要确定先已经有公式在那边哦。哈、哦，三的话呢，就快点两下这个空点，快点两下。好，所以三个动作哦。多一个少一个都不行哦，如果多一个少一个就 NG， 就要重来了。哦 ，OK， 好，好了之后的话呢，请你停止录制。好，应该 OK 吧？哈、哦，好，这个就完成了。那你怎么知道有没有成功？这边就多一个系锁。好、哦，那当然你可以试着执行看看啦，因为现在有资料嘛，所以我把这个先清掉 ，Ctrl Shift 向下 ，Delete 掉哦，然后我再执行看看会不会它会不会帮我产生执行。哎，有没有出来了？啊，怎么这么快？哦，其实他就把你刚刚做动作再重新做过一遍啊，就一二三嘛。OK， 好，好，那第一个动作 OK 之后的话呢，再第二个系数，再清除嘛，哈、哦。所以清除是一 ，Ctrl Shift 向下，三 Delete， 好啊，你 OK 之后的话开始录制，好，所以这个名称叫清除好了哈、哦，清除。好，那再来的话按确定哦，所以一。不过 ONG 一点点，因为我们要点第一个了，所以我变你要先点，它会录下来，所以 NG 怎么办？没关系，停止掉。好，假设我 NG 的，应该点上面，这样点比较好，不然刚刚在下方哦，你还要卷动，又会多录了一些东西，所以刚刚我已经先停了，我 NG 的怎么办？没关系，再录制，然后给一个一样的名称，刚刚也叫清除嘛，哈。所以如果你按确定，他问你说要不要覆盖，那就把它覆盖，有点像你 NG 重录了。OK 啊，是重来，然后一游标放这边，那清除的话怎么清除 ？Ctrl Shift 向下，有没有？然后 Delete 掉 ，Delete 掉，好 OK， 这样就清掉了。哎，记得哦，这个快速键可能要记一下哦。
因为如果你用滑鼠这样慢慢选哦，其实可能会选过头，或者是说你选的这个范围，将来这个范围就固定了，那以后你如果资料增加减少，它不会去变动，所以我是建议一定要记刚刚那个按键叫 Ctrl Shift 向下哦 ，Delete 三个动作嘛哈，一二三，好啊，记得哦，最后停止录制。好，那这样完成了嘛？所以我们刚刚录了两段哦，一是细索执行一下，有吗？哈，二的话是清除执行一下，有了嘛 ？OK 哈，所以哦，这个地方有没有细索一二三哈，然后清除也是一二三，所以待会的话，如果假设你一执行这样，表示你的程式已经写好了。OK， 哎，有没有那么困难？应该没有吧，哈，只要大家记忆力要够好了，哈，然后你记，应该你们都年轻，应该都记得起来。好，再把重点回顾一下：一，开发人员叫出来，那你先彩排一下，彩排什么呢？彩排就是说呢，一、二、三，不，一、二啊，打勾，三，快点两下，哦，然后把它录下来。OK， 叫细索。那清除的话就是一 ，Ctrl Shift 向下 ，Delete。好，然后一样把它录下来叫清除啊，最后你就可以在这边得到这个细索跟清除了。OK， 好，应该没有困难吧，齁，好，那画面先还给各位试试看齁。